把竹子已经带回来了。今天我要做的是稻草人，因为我的菜园啊都要被小鸟给搬走了，要搞个假人吓死他们，吓到他们腿软。戴个手套先把绳子砍断。我选的是这根竹子，这根小一点，做稻草人这一节长一点的用来做竖着的那一根，然后短一节的用来做横着的，像一个十字架一样的，然后给它们绑上草，做个假头，看能不能找到一顶不要的草帽，然后盖上去。先把这根竹子处理一下，节给去掉。把它削平整一点，一整根竹子。砍成2半，太厉害了！我的3刀成功了。这根是十字架的，这样手撑着的，就是这样绑在这里。长的这根一头是插在地上的，要把这里削尖一点，削到这个程度就可以了，尖尖的。应该在这里开个划口，这样固定它会好一点。哎呀，好难拧啊！十字架就做这样吧，也可以用的。把它们绑上草，我去拿我上次去山上割的草。用这个草来做稻草人简直太浪费了，这个草长得这么漂亮。稻草绑在这里一边一节，这种简单的直接用绳子绑就行。这个位置也要来一根，会更好看一点。轮到了稻草人的身体部分，身体部分用到的草比较多一点，固定住这一个位置，绑过来也要加草，下面这部分也要绑好，不然真的会散架。这个款式越来越像了，稻草人做个圆嘟嘟的头。我发现它脖子有点长了，应该把这里再砍掉一点，砍短了刚刚好。现在加上头。反过来也要绑上，头这里再绑一根，中间加个铁丝再固定一下，头角角修理一下，头修圆一点，手也要修亮一点，身体部分剪平。做2个假眼睛给他，感觉这边做眼睛比较显眼，2个眼睛完成。给我的稻草人装上眼睛，还有嘴巴，装得歪七扭八的，怪诡异的。你们看我的稻草人完成是不是很好看？太 Q 了！把这顶草帽给他戴，哇，好像一个辛勤劳作的人呐。现在我要过去把它插在菜园那里，等一下你们看看我的成果吧。稻草人搬过来，现在就是钉在这个，是不是特别好看？但是感觉它不是很显眼啊。把这个旗子降到这下面来试一下。现在我的稻草人正式完工，加上我老妈的草帽。我靠，现在简直就是优秀！身高1.8米的稻草人，很可爱。给你们看看它特写的五官。今天我们视频到这里啦，拜拜，下期见！明天还要再做多一个，帮他一起赶走小鸟，怕他一个人人手不够。